有人曾经对我说，新一年定要辞旧迎新，但是我很好奇，为什么我们必须辞旧呢？就因为过去才造就了今天的自己啊。在我过去的记忆里，安迪树每年都会陪伴我们过新年。这二十年来，不论他有多忙，也从来都不会错过我们的新年聚会。自我二年级起，安迪树一直都昵称我小妹。除了他之外，唯一一个叫我小妹的就只有我老爸。在我们面对困难时，他总会伸出援手，协助我们渡过难关。我是家里唯一的大学生，当年能顺利完成大学，也是因为安迪叔的帮忙。农历新年是喜悦、团聚的日子，我很开心，我们今天能一起同坐，一起团圆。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。